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围棋课堂，我是段荣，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解定式在实战中的应用。好的，下面我们来看棋盘。上一期呢，我们说到白棋对付白棋挂角，黑棋这个尖顶也是在实战当中经常看到的一种手段。但是呢，什么时候应该尖顶，什么时候不该尖顶，这个还是比较难以掌握的。下面呢，我们就通过一些实战当中的例子来看看啊，黑棋什么时候尖顶是比较恰当的下法。这盘棋的局面呢，可以说在最近一段时期是很流行的，出现过很多次。在这些棋手的实战当中，这样的局面很常见。首先大家可以注意的是，这样的情况白棋很少有人去尖顶啊，因为顶完之后明显帮黑棋变强，白棋这个顶虽然可能在实力上稍稍有点便宜，但是呢让黑棋走得太厚，总的来说白棋未必便宜啊。白棋挂角之后分头，黑棋逼住白的挂角，黑棋尖顶啊，这是一种典型的布局。黑棋现在这个尖顶是不错的，让白棋长之后黑棋再飞，这样的话让白棋立二拆二，白的不走的话，将来黑棋怎么攻过来啊，白棋这个感觉顶一下把白棋的眼位和目数都限制住，如果直接硬的话呢，白棋飞到角里头，这个白棋形成一个比较舒服的这个定式啊，这飞到一下跟黑棋顶一下，那么一般来说大家都判断这黑棋顶一下更好一些，所以这个场合黑棋尖顶啊，让白棋立二完了之后啊，只有这个拆二的空间，白棋略微有点局促。那当然如果只有拆一的空间，对于黑棋来说就更好啊。但白棋如果直接挂角的话，黑棋一般不会选择尖顶，而是要选择加工啊，加工才能发挥这两个子的作用。这样尖顶的话呢，顶完之后白棋就不是拆二的了，它拆三，再逼住的话，白棋哪怕就这么扎扎实实的补一手，或者补在这里，白棋这个棋形就比较舒展啊，这一路之差啊，还是有很明显的区别。在这个场合白棋啊，黑棋这个尖顶是可以说棋谱里面都这么下，是值得借鉴的啊。尖顶让白棋立二拆二啊，类似的场合呢，比方说中国流啊，白的往里挂之后，黑棋这一尖顶也是常用的手法。顶完之后让白棋拆二，黑棋再进攻过来，这也是一种常用的手法。比起简单的跳被白棋飞一下，黑棋在实地上有所收获，而且呢对白棋的这个眼型也有影响，对白棋的压力更大一些，这一尖顶更有攻击力。我们来看另外一盘对局，这样的局面呢，在职业棋手的实战当中也是不止一次的出现。黑棋挂角，好，我们刚才说过中国流，白棋如果往这边挂，黑棋这尖顶是不错的，让白棋立二拆二之后，黑棋再攻过来，黑棋可以从两边来压迫白棋啊，两边取利。等白棋实在是走得很厚了啊，
假设白棋付出了这边让黑棋走后，付出了代价之后呢，黑棋全都白棋这块实在是厚了之后，黑棋不失时机的在这先手扳一下啊，就缓解了这个点角的这个白棋这个点角的手段。黑棋在这当然一定是要等白棋已经厚了之后，黑棋扳完脱先，这个点角呢这个手段得黑棋在角上缓解了一点。那么现在白棋往宽的一边挂，白棋往宽的一边挂，在最近的实战当中也有不少棋手选择这个黑棋就这么一顶，这棋下的是越来越实在了，顶完一跳。那么一般的说法呢，利二拆三是好形，白棋这个利二拆三呢确实也是个好形，黑棋在这边离它还比较远，这个打入呢白棋也暂时不怕，但是白棋现在如果拆三呢，黑棋就尖到角里，黑棋这边可以看成一个很结实的很结实很扎实的棋形，但是呢也没有多少发展性，让白棋往这边走，黑棋将来哪怕就这么去定型，将来白棋都走后以后，黑棋哪怕打入完了以后，当然根据场合力也是可以考虑，哪怕就这么搬战也能得到比较大的角地。我们刚才说我们说过这个棋形，如果白棋就这么挂过来，黑棋一般没有这么见底，很少看到一般都是硬一手，因为这样顶完以后把白棋走强了，白棋不管是从中府或者是从这边，它潜力更大了。但是呢黑棋在这边已经有子的情况下黑的判断这边呢，简单的说黑棋就是判断这条边价值比较小，黑的加过来的话被一点角，黑棋在这边也没有多少发展潜力跳的话呢白棋飞还或者甚至直接点角活得还比较舒服。黑棋这一顶一下，既然判断这边价值比较小的话，索性让白棋去价值相对小的一边走棋那么顶完白棋也不是拆三加在这儿的情况比较常见，黑棋如果尖的话呢，白棋把它封进去，白棋就把拆三这手棋给省了这样的话间隔更宽，如果成空的话效率更高一些大家可以看到，如果下成这样，那本身白棋比较薄，黑棋有这一类的压低白棋的手段，这个尖顶呢很有可能就变成一个俗手，这是白棋的构思，要让这个尖顶变成一步坏棋。那么黑棋同样也有所变化黑棋跳棋，白的如果尖角的话，黑棋这边加攻过来，白棋也是两块孤棋，这个作战白的没什么把握，所以白的拆二，这样白黑的出头之后再尖到这个之后呢，白棋这里已经很厚了那么黑棋的定型手法是让你后上加后点完扳一下之后脱先占大场脱先占大场，这个也是这个或者这里，这个也是一种很有意思的构思就把上边彻底的，当白棋厚了以后，我们说过当白棋已经拆二再加上拆二已经很结实了，黑棋这个扳就不可惜了搬完之后白棋这个点角呢最起码一起挡在这儿，本来白棋这样是一手搬在这儿，黑棋只能退缩，但是这样呢白棋走这儿的时候黑棋可以打一下，黑棋脚显然如果再走的话黑棋脚地大多了如果脱先呢黑棋等于也是甚至可以考虑脱先了所以这搬一下从实地上来说有收获但是一定要等白棋厚了，白棋如果还是黑棋的一个进攻目标的话呢，黑棋搬完是马上就要考虑粘上，否则被打拔掉白棋变成
一块薄漆变厚，那黑的这个二路斑亏损就比较大了，所以这是需要注意。好，我们再来看下面这个例子，黑漆呢是韩国棋手金生仔，白棋呢是中国的小将童梦辰。黑棋在上边呢下了一个不太常见的布局，那个呢不是我们要说的重点。下成一个很有意思的棋形，白棋呢虎了一手。好，我们要说的重点呢是黑棋这个挂过来以后，实战呢黑棋挂角，白棋在这时候选择的尖顶。白棋判断这块呢，在补了一手之后啊，在白棋补了一手之后呢，白棋这块是比较厚的，但是要怎么样发挥这个外势的作用呢？如果加过来的话呢，被黑棋进角，白棋感觉它的发展空，从中府发展来说，它发展空间也并不大，因为黑的也很厚。那么如果这样普通的硬呢，黑棋这一飞完一拆，黑棋活得太舒服了，实地也拿到了，棋形也很舒展啊，白棋对他也没有任何办法，所以白棋这个时候呢选择了尖顶，顶住，让黑棋长，白棋再跳。这时候呢，黑的如果拆二啊，局部感觉稍微有点不充分啊，那么黑棋拆三的话呢，这地方有打入，白棋实在是打入了，黑棋压的话，白棋往下一立，这也是对付黑棋这个立二拆三一种常用的手段。黑的如果这么退，白棋这个角上得到的实地相当大，黑棋一目棋没有，得往外逃单关，这个是黑棋很不愿意看到的。整个这块棋飘起来没有目数啊，白棋这个后卫啊，虽然是在这边没围到孔，但是他在脚上有巨大的收获，也等于发挥了他的作用。那么黑棋的实战的下法呢也很有意思，我们刚好通过这盘棋呢来了解一些这个白棋打入完砸丁之后的一些有可能出现的变化。黑棋退被白棋扳过，白棋很舒服很满意。黑棋如果立，白棋扳出来啊，我说过黑的退的话，白棋把这个压死，这边实地可观，脚地呢脚上的白棋这边也守住，黑棋整块也是一块孤棋，黑的不能满意。断的话呢被白的一压啊，局部黑的可以也就不行，这边要打出来，这边一拐黑棋就死掉了，黑棋不行。那么两个最容易想到的点，黑棋都不能满意。那么我们看一下黑棋这个时候的选择，黑的呢挤在这儿啊，这是一种可能出现的变化，这对这个我们要有一定的心理准备。白棋如果是这样打啊，黑棋白棋呢它的硬手无非是打吃这儿打吃这儿或者是接上这几种，我们来分析一下。如果这样打呢，黑的也很简单，就单立，这挤到一下很明显，下一步这一长白棋受不了，脚死了。白的如果提的话，黑棋就先手站到这个点，虽然付出一点代价，但是他得到先手之后把这个一推，白棋这两个子送死了，白棋的损失明显比黑棋要大得多，所以下成这样的白棋不行。那白的如果粘的话呢，被黑棋扳粘上先手，
这一长摆的也受不了，那么跟刚才大同小异，这两个字还是被黑棋吃进去，白的同样是不行，所以黑棋这一挤啊，白棋也需要小心对付，既不能打这个也不能占。那么白棋怎么办呢？我们看实战，白棋打在这儿，这样的黑棋这个力就不是先手，黑棋力，白棋该走什么走什么，黑棋这一力呢价值不大，白棋挡一挡或者是粘上这都行，甚至脱线都可以考虑，黑棋这一挤就没意思，等于力完来这挤一个，白棋本来就要打吃在这里，这黑棋并不便宜。那么黑棋挤的后续手段呢，白棋打在这儿的情况下，黑棋是立下来的，那白的呢当然是挡这个，因为如果是印在这样的地方呢已经是一种退让了啊，脱先呢也不太满意，脱先虽然是能搬出来，但是这个局部的话呢啊，被黑棋啊断吃先手也好，或者这样拐进来也好，这个白棋应该说目数上来说啊，黑棋转到脚上来，等于黑棋也比较灵活了，把这个子吃掉以后，在这带着眼位，明显比例在这儿，黑的要好一些。所以黑棋挤力，白棋呢实战下的也很强，挡下来。那么白棋挡下来，虽然黑棋这个家还是先手，但是呢有所不同，白棋接上，黑棋退啊，黑棋是达到了这个先手加的目的，但是呢非常的损啊，亏损很，这被吃了两个子，亏损很大。白棋局部呢啊可以就这么先手搬占，白棋局部脚吃的非常大，那么将来呢这一搬还有点黑棋还很不舒服，黑的如果虎的话呢，白的挡是先手，靠这个先手挡呢，白棋还能溜回家啊，这是黑棋很郁闷的地方。那么黑棋如果不想让白棋这两个子逃掉，只能粘上啊，白棋还可以这样点一点，本身这个局部黑棋很委屈，头也被扳了，这边还被点一下啊，这里又被先手扳占，白棋的目数抠的就很紧啊，白棋的目数就抠的很紧，头也扳住，就比这样单提一个子被黑棋吃掉，那白棋显然是就好太多了啊，吃的明显大了一圈。好，所以呢黑棋力，白棋打吃完再挡，黑棋这一挡虽然能吃掉这两个子，但是呢黑棋亏了，黑的也不可能要下，黑棋实战的是断，断的白棋能考虑的下法只有两种，一种是简单吃掉，一种是拐在这儿，拐在这儿比较强，吃呢黑的打一下，白棋不能占，占背又打一下，两边便宜，白棋只能提，提的话呢黑棋打只有可能立下，也有可能打这个立下可能性比较大，把白棋打穿，这样白棋还没有，这边还没有回来啊，这边被打穿了，这也是一种转换，但是白棋呢判断拐在这儿更有利一些，已经把这两个子连回来了，那黑棋脚上没有，脚上如果这样打是不行的，打的话白棋一场没有棋，所以黑棋往这里挖打下来，挖打完一冲啊，黑的虽然这边受损，但是呢从这边冲下来也有收获啊，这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转换，白棋呢下得很强，直接就把黑棋给切断了，下一步要正，黑棋力是要点，白棋呢很紧凑的挡住，紧住黑棋的气，黑的拐弯打吃是先手便宜，之后呢跳出来，这断吃呢并不便宜，断吃被白棋一跑，黑棋这边的压力越来越大，所以黑棋单跳出来之后呢白棋粘上，
粘上以后，这一逼住或者这一罩，还是对黑棋压力很大。所以呢，黑棋拆个二，白的进攻这块，转来进攻这块黑棋，黑棋呢比较轻，只要不被白棋完全吃掉，黑棋要逃一些，弃一些。形成一个这个转换的局面，黑棋转到下边来，但是这边呢，白棋收获也是相当大的，也可以认为这个打入还是很有收获，局部呢，白棋还是很成功的。那么通过这盘棋呢，我们也了解了打入在砸丁之后，黑棋这个单戟的变化，根据这个不同的局面，有的场合黑棋这一戟也是一种值得考虑的手段。好，我们再来看下边这盘棋。我们刚才说了，对于这个立二拆三的棋形啊，它打入之后是有很多可以打入之后是有手段的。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白棋这个尖顶了之后的棋形，尖顶完跳，那么我们说过黑棋点角可以活得比较轻松，尖顶完飞之后，这盘棋呢是这个黑棋是张家豪啊，一位年轻的小将，白棋呢是陈耀烨。顶完飞之后，这个角是不是就安全了？我们说过有点角的手段，那么这盘棋黑棋采取的下法呢，更加的比点角，应该说它还比想着活角他还更进一步啊，黑棋是点角的。那么白棋这个场合当然不能选择退让，被黑的一扳，黑的这块就厚了，白棋实地损失不说，关键被黑棋下厚了，白棋心有不甘，所以呢白在立下啊。团的话我们也说过，黑棋已经留下角上爬完扳虎打劫活，并且白棋顶的时候这一段让白棋非常的黑棋真子有利的情况下，现在黑棋真子就有利，这一段白棋也非常难受，很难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团是不对，利是本心。那么黑棋飞，我们看一下黑棋飞了以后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白的如果挡，黑的冲，局部那一尖白棋已经不敢杀了，再杀的话黑棋气太长，这一段白棋吃不消。那么现在这样的局面呢，黑棋甚至可以直接断，哪怕这个角上就算黑棋气不长，它也是有可能选择这个断的。黑棋粘上，白棋可以这样或者这样来杀黑棋，黑的哪怕就弃子，比方说黑的就这个挡在这儿，或者是飞照在这里，这一类的。总之黑棋就算弃子，白棋吃这个角，要是收气吃，被黑棋外边封住这个黑棋，白棋可能也很不舒服，这是一种可能性。黑棋还有一种下法呢，在白棋挡的时候，黑棋直接靠，也是很厉害的一种下法。白的只能冲，黑棋再扭断。总之黑棋通过纠缠不一定是要活角，黑棋弃子也是一种选择。白的实战呢是贴这个，黑的如果爬的话，白棋就搬到角上，这个黑棋走到这边来收获有限。如果退呢，哪怕能活，这也不便宜，活一个小小的角，白棋外边拆一拆，白棋立到这个，对黑棋这个三个子已经有影响了，这角地在现在的局面活了不大。
所以呢黑棋是挤在这儿，强调这个断点。白棋如果补断，那黑的活得太大，这白棋实地上被挖掉这个角太心疼，所以不行，必须要拐。白棋拐，黑棋断，扭断，白棋呢拐，直接从这边打呢，黑棋卡打，然后再一跑，预想成这个图，我们就可以发现，白棋拐一下，黑棋如果挡的话，这个地方明显有个断点，啊，这是白棋拐的目的。那么黑棋明摆着这里挡的话，会给自己制造一个麻烦，所以黑的也没有挡，而是先贴，阻止白棋从这打出来这条路。白的如果在这边跟着应，那黑棋再挡，那局部白棋已经被吃掉了，所以肯定是不行的。那么黑棋在贴的时候呢，白棋搬起来，搬起来呢这块安全了，黑棋拐一下，白棋一长，先把这块走安全。那么黑棋现在要是活角，白棋就让黑棋活跳出来，黑的角上还得再补一手，那外边黑棋被冲得七零八落的，活这个角付出的代价太大，黑棋现在大亏。当然黑棋也没有打算去活角，黑棋是从外边照，那白的当然要吃掉。白棋吃掉之后呢，黑棋顶还是先手，顶是先手，局部呢一拐吃一挡，白棋气不够，所以白棋还需要再补一手。补一手之后，黑棋是打吃，将来打吃还是先手，之后呢黑棋站上来，形成一个这样的，可以说是一种转换。黑棋点角虽然是没有活角，但是呢黑棋形成一个后势，形成一个后势。在那么白棋拆二，在这个场合呢，这个后势可以说价值有一定价值啊，但是可能在有的场合，比方说是这样啊，我们就举个例子，这手棋如果放在这儿，那黑棋形成一个后势，跟这边如果配合得当，那它还是这个后势还是很有威力的。所以呢白棋这个尖顶的下法也要注意自己脚上的一些手段，黑的不只是可以活脚这一种选择，黑棋呢除了活脚之外，甚至刚才这样的下法，黑棋还有可能选择弃子，点完一飞。白的挡的话呢，黑棋根据情况选择冲完小尖活角，这是一种冲完断扭断完了棋子，或者是靠断，靠断之后跟白棋作战，也很有可能形成一种黑棋弃角把白棋封在里头的这样一种变化。所以白棋这个角也并不牢靠，黑棋这一点一飞这个手段是大家需要掌握的。在白棋这个角里头呢，黑棋还是大有文章可做。那么实战白棋是贴这个，贴这个呢黑棋可以根据不同的情况来选择。假如这边比较大的场合，下边比较大的场合，黑棋选择爬也是可以，白棋搬的话，黑棋搬起来把棋子走到下边来，白棋脚上还得补。那么假如下边不大呢，黑棋挤完断跟白棋作战，这也是一种很有利的选择。好，那么关于尖顶呢还有很多有意思的变化，我们下期接着为大家讲谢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